这边来看，可以看到这水在流哎，最大。是真的在流动吗？还可以，看。真的耶！啊 iPhone 15 Pro Max 有屌哎！哦米狗，没有人来看，没有人来看，没有人来看。你看，这是那座山对不对？然后慢慢放大给你看。还蛮清楚的。 Oh my god！iPhone 15 Pro Max 有没有后悔买？没有买 Max？没有，没有吗？